大家好，这次用 Scratch 来玩音乐。我有一只小毛驴。Scratch 本身有提供弹奏音符的功能，我可以利用它直接弹出哆来咪的音调。刚才这个简谱中最多用到8个键，所以我准备自己来画这个钢琴键盘，把它画成这样子。白色键盘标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的数字，我希望在视觉上能够按下那个键，而那个键就变成红色，这样是不是更有弹琴的感觉呢？把猫咪删除，我们自己来画键盘，所以我要新增角色。点阵图不用，我们改用向量图。选择右边的方形，画出一个方形的键盘。这个大约多大呢？我们待会可以修改。我们大概把它拉到想要放的位置，也为了程式好写，我们把它固定起来。当我们按下绿旗的时候，这个键盘就必须被固定。固定到哪里呢？我们把它固定在 x 坐标是-150，y 坐标是0，这样把它给固定起来。接着把它要弹奏的音效放上来。弹奏音符，我们从这边可以做个选择。这个中音 C 就是指哆，我点一下它就会发出这个声音。我希望按上某一个键，它就发出这个音。在4键这里，当我按下数字键1的时候，我就希望它发出哆的音。没错，把1写上来。所以在造型这边，在白色键的下方打个数字1，调整一下位置。更进一步，我希望弹下这个键的时候，它能够变红色，所以我需要第二个造型。复制一下，用油漆桶把第二个造型的数字1把它变成红色，这样我弹起来就有感觉了。先把它变回来。在程式里面，我们这样写：当我按下1这个键的时候，它的外观呢，把它改成造型2，就是红色那个。弹完这个音符，又改回造型1，试试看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要的。接着把8个键都做出来，我就用复制的方法，复制这个角色2，把它的坐标 x 坐标加30变成-120，它就到定位了。这个键是按下2的时候，它应该发出 re 的音，这是哆，这第二个是 re。那这个造型还没改好哦，要把这个1把它改成2。造型2呢也是哆来哆来哆来。好，接着请继续把它做成8个。现在8个键都做好了，我们来试弹一下。好，为了美观起见，帮它补上一个黑键，所以要新增一个角色。自己来画一个向量图，画个黑键。画黑键的时候，要选择右边的实心，不然预设是空心。画一个黑键，那我们把它拉过来放放看，看这样我们满意吗？如果这个位置可以的话，我们就从这边开始算，来帮它写一下程式。当绿旗按下去的时候，固定到这个位置。好，这个位置我们就不动了。那等一下再复制一个，就把它的 x 坐标加30变成-105。然后继续在这个地方再摆一个，把刚才这个坐标-105加60变成-45，这里要写-45。现在黑键补好了，基本上一个简单的钢琴就做出来了。现在是可以弹奏的。我们要做一个完整的曲，这边增加一个角色，让我点击这个角色之后，它就帮我唱出一条完整的歌。新增一个角色，苹果放在这里，
当我按下这个苹果时，我就希望它帮我发出一个完整的音乐。当角色被点击的时候，一首音乐呢，它需要有它的节奏，90好了啊。如果你数字设大一点，它会唱得比较快。看一下这个哈，两只老虎，这个每一节有4拍，所以每一个音发1拍，哆来咪哆，哆来咪哆。我们先做哆来咪哆这一节，哆来咪哆整个复制一次，我们听听看。两只老虎 ，OK， 完成之后，全部是这样，我们把它放过来，接起来，这样就可以弹奏。如果不想听钢琴，我们可以换其他的。这边有个乐器可以选，预设值是1，我们把它改成长笛，我们再弹一次。两只老虎，这样是不是很好玩呢？今天的课程到这边，谢谢。